急救1分1秒都没有间断，男子却丝毫没有反应。救护人员赶紧把他送上了救护车，前往医院急救。59岁的他是一名药师，家属说上礼拜才打 AZ 疫苗，怎么会出状况？后来本院发现是到院圈死亡，经进一步的紧急处理之后宣告无效。他在病史询问过程，发现有1周前有打过疫苗的现象。嘉义市施打 AZ 疫苗的第一批是从6月1号就开打，针对第一线的医护和警消，一共有4900剂。其中59岁的药师是6月4号前往医院施打的，但是当天他就出现了咳嗽症状。返家休息之后，6月9日药师反映恶心、呕吐，很不舒服。隔了一天，6月10号早上症状更加严重，他告诉家人他要回房间去睡觉，没有想到中午家人就叫不醒他。那在施打的第6天呢，就是6月9号呢，开始出现有恶心、呕吐。那在今天的早上呢，就身体更不舒服。过世的这件事情是不是疫苗导致的呢？这所有的资料我们都会送中央来做判定。药师过去有中风病史，59岁的他施打第一时间咳嗽，几天之后就不适症状加剧，这些和施打疫苗有没有关联？卫生单位暂时是把案例列入了不良反应，交由中央去进一步判定。3立新闻6国雄朱雨荣嘉义报道。